有咳嗽的症状，很多人习惯说啊，我就是买个咳嗽糖浆来喝。但是咳嗽糖浆比较适合的是对于那种干咳、刺激性的咳嗽。那对于有痰的咳嗽，那咳嗽糖浆就比较不是这么适合。因为如果有痰，代表说我们的呼吸道有一些发炎，有一些脏东西需要排出来。如果让这些脏东西没办法排出来，积在我们支气管的末端，可能会引起一些肺部的塌陷、肺部的阻塞，甚至引起一些续发性的肺炎。在使用这些药物的时候，特别要注意，它对鼻塞很有效，是因为它让鼻子的血管收缩，让鼻黏膜能够通畅。但是如果有心血管疾病的人，他可能会恶化高血压，会产生心律不整。所以这方面上年纪的人使用这些药要特别注意。那另外一种治疗流鼻水的一些抗组织胺，也可能会引起一些攝護腺肥大的病人，造成无法排尿、排尿不顺的情况。